一个窗，一幅画，框住了窗外的美景，框住了湖水跟流苏花，这是流苏花，白花。这是立窗，窗外有蓝天，这横的窗，窗外有绿树，有芒草，有101。这个湖水荡漾。柳树花开了，底下可以坐在这边运动踩脚，让这个水呢可以呢灌溉。好的，摇的摇的摇的，来，回，啊，好，叫水车啊。